大家到湖边户外教学有没有很开心啊？有几件事情要提醒大家：湖泊上下层水温温差大，不适合游泳，因为适应不了这么大的温差而产生不适。搭乘小船的时候，不可以随便站立或者移动。切记，不要上超载的船只，按照规定穿着救生衣。如果发现有人溺水，不可贸然下水，赶快请人打119。冒险下去救人，说不定人没有救到，自己也跟着一命呜呼了呢。